早岛南边境场就真热热，因为1月22、23这2天会伫遮举办年会市集的活动，互乡亲用上优惠的价格来办年会。咱分入的乡亲，也是讲岛南在地乡亲吼，会使买到适当的价钱，搁好的物件。 这摆年会市集有婚姻用品、观光工厂在地农特产，总共240个单，而且有婚姻县政府的监督，品质和安全嘛拢有挂保证。让所有乡亲能够买到经济实惠，而且呢可以说是非常健康安全的这些食品哦。那不只是生鲜的这些畜产品，那包括我们很多的这些好的这些加工品。 食在地用在地，婚姻县政府除了要邀请乡亲伫1月22、23这2天来岛南办年会，县长嘛要提醒爱记得做好防疫。